Hello， 各位巨大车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大卫跟各位说明一下哈，那有时候在开车的时候啊，你会听到很大的轰轰声哦。那轰轰声有时候随着速度快慢，它就有大小声啊。到保养厂去做检查或回原厂做检查，他会跟你说有可能是轴承坏掉。那我们车轮在转动的时候呢，其实里面都有所谓的培林啊、滚珠轴承哦。日本话什么培亚令骨这些哦都是哦，那这个轴承时间用久了哈，或者泡水啦、材质的问题啊，它就会损坏。基本上呢，轴承大概就长这个样子，里面有滚珠，哦，那造成它的内外侧就会做一个转动，哦，比如说外不转内转，或是内转外不转等等之类啊，那。一旦这里面的黄油，滚珠之间呢，在这轨道上面运行的时候，它需要涂满黄油，所以它是这种密封式。那一旦它泡水用久了，黄油干枯了，那它整个轨道就会磨损，就会出现金属跟金属之间的这个滚动声。这就是拆下来的滚珠。那滚珠损坏的越严重，就轴承损坏越严重，它的轰轰声就会越大。所以这时候就是回到前面那一个状况，就是你可能去原厂或者修理厂检查的时候，他希望你去做更换，不换会有什么问题呢？不换就像刚刚那个样子，有可能它会有脱离的一个现象。所以一般来讲，你可能刚开的时候，刚出现这种问题的时候，然后它有可能会抖，比如说像前轮比较容易会抖，踩刹车会抖，开车会抖，平衡做不好，然后开车的时候会有轰轰声。这都是一个前兆。那轰声越大，抖得越大，就代表它快要脱壳了。那脱壳的话，整个轮胎会掉下来，那是非常危险的。但是以我修车的经验，是我没有遇到这么状况这么差会掉下来的一个情形。所以也不用太过于担心，只是说一旦出现这种轰轰轰的声音，随着速度越快，它越大声了，就应该进厂做检查。那除了轴承的声音之外，第二个有可能是轮胎变形产生的。那轮胎照每一个品牌不同，它有时候在使用上面一段时间，它就会产生所谓的跳花，所谓的胎面不平整。它不平整跳花的话，有可能你就会发现它是波浪形的。波浪形的时候再开也会跟地面产生声音，叫滚动声。那轮胎滚动声越大，它那个声音就越明显，跟轴承损坏的声音很像。所以这两个会有重叠的部分，所以一般来讲的话，会做一些悬空转动测试，好比就像这样，车子抬高，去让它空转。如果空转轮胎没接触地面，那基本上很大的概率就是轴承坏掉。那如果空转了之后没有轰轰轰声音，那基本上轮胎变形导致的异音居多。以上是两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检测方式。那怎样都好，如果一旦出现这种状况，就建议赶快进厂去做检查维修，不要让它影响其他状况。轴承坏掉会让轮胎吃胎，轮胎吃胎了之后又要花钱换轮胎。那如果轮胎本身材质不好，影响更大。如果它跳花变形，很容易爆胎，在行车安全上面会影响很大。简单跟各位介绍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了。